第三章，扫描和改装。坐在中巴车上，江流石给自己的妹妹打了个电话，虽然他知道这电话多半也是石沉大海，在他脑里多出了星种，多出了之前的那些信息，他妹妹就已经跑去那些深山里做考察了，幸好时有时无。妹妹身处深山，在这末世即将爆发的时刻，无疑是件再糟糕不过的事情。不过江流石通知星种知道，他的妹妹还有他自己都不会被病毒所感染，妹妹的考察结束也应该就是这两天的事情了。这一点让江流石尤为庆幸，他跟妹妹可以说是相依为命长大的。如果末日来到之后，妹妹还不知道在哪个山沟里杳无音讯，那么江流石可能会疯的。果然这通电话打过去也是提示对方处于关机状态，江流石便给妹妹发了条短信，让他看到消息之后就立刻联系他，他会24小时的等待他的消息。以他对妹妹的了解，在他说的这么慎重的情况之下，他到了有信号的地方肯定会第一时间来电的。老板，就停在这里吗？租赁公司的司机将车开到了江流石家楼下，好奇的他周围看了一眼，这里完全就是江北城已经快淘汰光的那种老社区的房子，房子都是90年代的老房子，每家每户都是那种最老式的雨棚和防盗栏，这实在不像是富二代住的地方，难道是体验生活？不过这也不关司机的事情，他到江流石签完字之后便将钥匙交给了他，下车走人了。江流石坐在车内深深地呼了一口气，今天他做了各种准备，忙得到处跑，现在一切就绪，他不仅没有觉得平静下来，反而有一种心惊肉跳的感觉，之前的镇定有条不紊，压制住了恐慌感，好像都在这一刻爆发了。在座位上坐了5-6分钟之后，江流石慢慢的恢复了冷静，毕竟是要末日了呀，他有这样的反应也实属正常。根据星种给出的信息，江流石站起身来，走到了驾驶座上，然后坐了下来，双手握住方向盘。紧接着江流石闭上了眼睛，像是打开了什么开关一样，在江流石的脑海之中顿时就出现了原本他双眼应该看到的画面。被他双手握着的方向盘左右看了一下之后，视野竟然迅速拉高，将整辆车都收入了眼底，紧接着车身变得透明，所有的零部件都可以清晰地看见。江流石知道这是精准的扫描他，不过知道归知道，但是亲身体验这种感受，江流石还是觉得非常的新奇，有一种VR科幻的感觉。之前VR出来的时候，江流石虽然感觉非常兴奋，但是因为太贵并没有买，现在却有了这种比VR更加先进的体验。整辆中巴车都被扫描完毕，汽车的信息也就浮现在了江流石的脑海之中。车型：中型载客客车，14座，车龄10年，动力汽油动力，最高时速110千米每时，发动机排量 5.014 升，水冷直列4缸增压式直喷式，故障发动机老旧，各零部件老旧。总结的来说，这是一辆非常普通的中巴车，估计是跑旅游退役下来的，被租车公司买入了。这样的车其实只要一开就会有很多的小毛病，租车公司完全就是在坑人。不过这些小毛病对于江流石来说倒是很无所谓，他总共花了就10000多块就得到了这辆中巴，这已经是非常划算了。完成第一次改装之后，这辆车就会初步的适应末世。星种的改装方向有好几个，江流石想了想选择了基地车这一类型。基地车其实就是比较耗费材料的一种选择，但是实用度却是最高的。很快星种就列举出了这张改装为机器车普通所需要的材料，看到这辆材料清单，江流石暗暗咂舌。钢铁乘100斤，铜乘100斤，螺丝各种不同规格，钛合金加10公斤，皮革10平方英尺，还有各种奇奇怪怪的材料。别的不说，光是前几项江流石就知道这不是一个小数目，他也约知道钛合金1公斤就要5-600的样子，
而且在那些奇怪的材料之中，还有一些一看就知道是很贵的东西。这张材料清单完完全全的超出了江流石对于价格的预计，需要的材料之多超出了江流石的想象，可能是因为他选择了更为复杂的机器车的原因。试探来的钱以及各种变卖的钱也不知道够不够。虽然那路边贴满了一张一分钟划账凭借身份证借贷多的是，但是江流石现在的学生证押给了马浩，身份证押给了租赁公司，又没有房产证，一时间还真的是一筹莫展。算了，能把先能买的都订购了。江流石拿出了手机，刚打开手机，江流石就发现自己有两个未接来电，看了一下时间，可能是他在奔波的路上打过来的，太吵没有听到。不过一看电话号码，不认识啊。喂，江流石拨了过去。江流石，电话那头传来了一个女孩子的声音，听起来很是甜美，很温柔的感觉。我看到你给我打电话，请问有什么事吗？江流石问道。我是李雨欣。女孩说出了一个让江流石很意外的名字。他本来以为这是100%很公式的电话，不是租车公司，就是什么快递公司，或者是他之前订购的那些商品的卖家客服，但是没想到居然真的是他认识的女孩子，而且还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人气女孩。不过江流石虽然很少跟女孩子打电话沟通，但是也不至于一接到电话就手忙脚乱。他只是觉得很奇怪，自己跟李雨欣并没有什么交集，他怎么会给自己打电话？当然仔细说来，两个人也并不是完全没有交集，实际上他们从高中开始就是同学，而且同班同桌。李雨欣的家庭条件很不错，人也是精致可人，性格又好，在班上十分受欢迎。那个时候江流石也曾经注视着李雨欣盯着窗外文静的侧面轻轻飞舞的秀发而发着呆。但是李雨欣虽然各方面都很优秀，却偏偏在数学方面很头疼，而恰巧江流石的数学很不错，李雨欣便经常请江流石给他讲题。在听讲的时候，李雨欣听得非常认真专注，以至于他的发丝经常垂到江流石的手上，他也毫无察觉。但是后来江流石的父母出了意外，他足足有一个月没有去上课，再去的时候江流石就变得内向了不少，一个人坐到了最后一排。李雨欣虽然时不时的朝他这里投来视线，但是好几次两人擦肩而过，李雨欣倒是想说什么却又没敢说。当然现在的江流石已经走出了当初的阴影，不过两人的关系却是从此变淡，即便又考上了同事的同一所大学也依旧是如此，当初的那一点小小的悸动也被江流石藏在了心底。现在又听到了李雨欣的声音，江流石的心情居然又是不由控制的掀起了波澜。李雨欣的声音像是一缕微风，淡淡的轻轻的。哎，真是好久不见了呀。江流石忍不住叹道。李雨欣也是。是呀，我们好久没有联系了。对了，你找我什么事儿？江流石问道。我听李军说你现在很缺钱，我跟他不熟，凑巧听到他跟我一个朋友说的。李雨欣说道。江流石顿时皱眉。他怎么说的？他约我朋友吃饭，我朋友问他在看手机在干什么，跟谁聊天，他说你在问他借钱，我想你是不是有什么困难，就问了你的手机号。李雨欣语气很坦白地说。这个李军，江流石也是无语了，这个人不还钱不说，还跟他这么说，真是不装逼就不会死。事情是这样的，江流石将事实真相说明了。李雨欣听完之后也是很气愤。我就知道你不是那种人，你还说，他还说你死皮赖脸，真是的，这种人，我赶紧告诉我朋友，千万不要和他来往了。对了，这么说，你真的是缺钱了？没事，我已经想到办法了。江流石说道。你的支付宝账号就是你的手机号码吧，我转一笔钱给你，你宽裕了还我就行，都是朋友，你不要跟我客气。以前你天天给我讲题，还讲得那么仔细，每天连一点空余的时间都没剩下。我也不是没有感谢你吗？李雨欣笑了笑。江流石一愣，
李兄的笑容还是那么好听。等等，不用了。就这样吧，你不用客气，我们是朋友对吧？李雨欣轻笑着说，笑声犹如风铃一般清脆。那当然，放下了电话，蒋刘石心中有些暖暖的，想不到这种时刻是一个意想不到的人帮了他，而且从头到尾李雨欣什么都没有问，也没有说他借钱是为了什么。第一短信提示到了，蒋刘石打开一看又是一愣，李雨欣转过来的钱足足有2万，他还在后面跟了一条语音，多一点宽裕一点，反正你用不完留着还我就行了，最后还有一个捂嘴笑脸的可爱表情。江流石看着这段话真的有一种感动的感觉。李雨欣家里虽然有钱，但是他平时过得也是很简约的，这2万块钱肯定也是自己私底下存下的私房钱，不是随手一给那么简单。可是他一听到自己有困难就立刻主动打了电话过来，看他没有接听还连连续续的打了好几个，江流石顿时下定了决心，他立刻又打了一个电话过去。没想到接电话的李雨欣语气居然有些忐忑，你干嘛？江流石有些忍俊不禁，又是感动又是好笑，放心吧，我不是来退钱的。哦哦，李雨欣顿时松了一口气，又连忙说道，你也不要谢我哟，你谢谢我我就要谢谢你以前帮我的了，没有你的话我怎么可能考得上江北大学。那点小事，江流石先是有些不好意思的抓了抓脑袋，然后干咳了一声，接着很严肃的说道，你把你家的地址给我。地址干嘛？你还要上门还钱给我呀？李雨欣笑着，别管了，你告诉我吧，你放心，我不会做什么坏事的。江流石故意的开玩笑道，好吧好吧，我家的地址是，你说我记一下。江流石开了免提，然后用备忘录记下了李雨欣家的地址。你还专门写下来了呀，我都有点紧张了，你真的要来吗？不过你要再要是来做客的话，我肯定很欢迎的。李雨欣说道，听得出来他有点尴尬了。江流石知道自己要求的太突然了，但是现在也管不了这么多了，虽然有点唐突，可这都是必须的。江流石说道，雨欣，下周二你一定要在家里待着，不光是你，还有你父母一定要待在家里，哪里都不要去，最好你们不要分开不同的房间，每一个房间都要有锁，一旦发生什么事情有什么意外，就把自己锁在房间里，哪也别去，我会去来找你们的，可以吗？我有非常重要很重要的事情，这关系到我的生命。他的语气非常坚定非常严肃。江流石知道如果自己说出末日，很难让李雨欣相信，就算能让李雨欣半信半疑，但是想要他让他说服他的父母，光是这一折腾就需要大量的时间。如果说他们的性命攸关，李雨欣肯定会更加不相信，也就更难说服父母，说不定他父母还会怀疑他是不是一个精神病，有什么企图呢？把自己关在有锁的房间里？李雨欣愣了，这是有什么人要袭击他们吗？江流石，你是不是有很大的困难啊？是不是高利贷、黑社会什么的？李雨欣很慌张地问道。不是，但是真的非常重要，你一定要相信我，一定一定，这件事非常重要，拜托了。江流石说道，高利贷他借了，不过那没关系，他才不担心呢。这那我，好吧，李雨欣勉强答应道，这件事听起来太离谱了。一定啊，按照我说的做，江流石又嘱咐了一遍。这答应我好吧。江流石很诚恳地说道，好好的。挂断了电话，江流石呼出了一口气，他已经尽力了，但是不知道李雨欣能够做到什么地步，不过至少他应该会留在家里，他真是一个心地很善良的人，只要惦记着他的生命安全，他就会听他的留在家中，至少李雨欣会不会活下来，那就只能看天意了，但愿上天不要让这么善良的女孩在这场浩劫之中死去，只要她活着，江流石要相信自己一定可以找到她。